想起香港女星，就会想起林青霞、王祖贤那一批，没有整容也没有滤镜，她们美的都很真实。特别是林青霞这个可盐可甜的美女，比其他女星更是多了一份英气。李安在金马颁奖典礼上说过 LDQUO， 在酒会上一眼望去就先看见林青霞，简直是巨星中的巨星，她的光芒掩盖了所有人，我就只能在旁边静静欣赏。今日能和他一起颁奖，我感觉自己是熬出头。 Article， 刘德华也说过 LDQUO， 五个人里面你第一眼看见的永远是林青霞。 Article， 所以林青霞和各明星的合照里，你第一眼看见的是谁？首先是林青霞和林凤娇，林凤娇是成龙的妻子，你说说成龙的老婆怎么可能丑了，但是第一眼还是想看林青霞。林青霞和钟楚红的合照里，其实两人平分秋色，一个笑眼如花，一个风情莫种，不过要看第一眼可能还是林青霞。林青霞和钟楚红、叶倩文的合影里，林青霞还是最出彩的一个，钟楚红也挺不错，相比之下叶倩文就有点不好看了。特别是这一张，林青霞的五官十分周正，而且脸上胶原蛋白好多啊，整个人感觉都温柔了很多。 Asbidugo 等于 WINDOWADSBYGOOGLE Bush。 林青霞和钟楚红的合影还是蛮多的，这张里还有一个小编不认识的明星，长得挺有味道的，但是感觉林青霞更有味道一点，没有中间女星衣服吸睛，却是更耐看的那一个。现在的林青霞和钟楚红也有不少合照，两人都上了年纪，却还有积分当年的风采。林青霞还是不该当年的五官完美，钟楚红的下巴就有点出戏了。林青霞和潘虹的合影还是区别很明显的，第一眼看林青霞毫无疑问，林青霞与刘晓庆 EMMM 感觉没什么可比性，就算刘晓庆颜值巅峰期也不敌林青霞。和刘晓庆、王祖贤的合照里，王祖贤有一点点胖，感觉林青霞依旧高分。在某大合照里，林青霞和巩俐、王菲、刘嘉玲等人合影，这张照片里林青霞没有之前的照片惊艳。原来小编第一眼看的是刘嘉玲，哈哈哈哈哈。张曼玉也是当年的玉女，在林青霞面前突然就失去了光芒，林青霞的魅力怕是有毒。其实小编比较喜欢林青霞的眉毛。Asbidugo 等于 WINDOWADSBYGOOGLE Bush。 再来张林青霞和张曼玉、钟楚红的合照，就算不占 C 位也是最闪亮的那个呀，和港姐冠军的合照瞬间把港姐的风头抢光了，感觉港姐内心很委屈。林青霞和王菲的合照里，王菲的超强气场丝毫没有掩盖住林青霞的美，无比。林青霞和王静莹、徐克的合影稳占 C 位，十分抢眼。林青霞还和徐若瑄合过影，哈哈哈哈哈，这么小被搬出来是不是有点不正经？林青霞近年来和李宇春的合影虽然芳华已逝，但风采依旧还是很亮眼的，和于征的合照就有点一言难尽了。小鸟依人有